写什么呢？粉笔疾书的。没有，还是看你的老书。感觉这本书你看了好几年了，每次看都有些新的体会。那你先开了几家店呢？12吧。你当时不是说要全国开连锁吗？这全国什么时候实施啊？大哥，得一点一点做，现在省内做。那什么呀？威士忌，很好喝的，你尝尝。你少点喝酒啊，你本来从小肝就不好。来，把这个喝了。什么呀？老陈皮啊，对嗓子好。莽村现在什么情况啊？这个案子现在归市局管，那就又是安心那边呗。